飞跃，OK，到了，太精彩了，刚开始这么嗨，Katie，Katie，不要乱吃，哎、欸、喂，Get off！哦，那个讨厌的那个，连我名字都记不下来的管理员。Katie, it's me, it's Daddy. It's happening again, isn't it? Like what happened with Mommy. Shh, hey, Katie, listen to me. You need to stay calm, okay? We need to get out of here. So hang on tight. Oh. 安整。Oh, 不。Oh, 不。为什么这张照片这么像咒怨？Oh my god！放开那个女孩！我现在杀了29个人而已。哦，打后地，我不想救你。结果我可以踹他。对，逃啊，快逃啊！我女儿还在听耳机耶，她到底有什么问题？哇，像啊！借故，好话不说第二次。我说好话不说第二次。我说好话不说第二次，第二次，第三，哎，踢不到人，算了。结果 ，Oh my God！ 可以拿武器吗？不行。哦，我可以跳舞哎，在中间跳舞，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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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再不带我，来，来呀。放开那个女孩！放开那个女孩！放开那个女孩！我是应该只能抱一个人吧？救不了你了 ，Helen 姐。算了，我救不了你了，拜拜。像 Helen is dead。啊，我出来了。到底是什么问题？这个地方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为什么要抱着 Ellie 到处跑？啊，不是，我是说 Katie， 或者是 Ellie。有可能是 Katie， 或者是 Ellie。如果大家不知道 Ellie 是谁的话，你应该要看一下《最后生还者》这款游戏，那个女生的那个角色就是 Ellie。对，这让我想到她。Oh no, not again. 哦不。他在吃哪里？这个僵尸在咬哪里？胖子在跑步。Oh my god， 裤子穿好，胖子。Get to the safe house。还有 safe house 这么好。大口弟，你不要撞我！所以，这有点像是。我也不知道怎么讲，我有点傻住。僵尸怎么那么迟缓？所以等于说，他是一个为了要录节目，为了有表演，然后把僵尸养在一个地方，然后就像僵尸大暴走，类似这样的意思吗？对，应该是。如果喝太多东西会让他生病啊，真的假的？会让你想吐吧？这就是生还者喽。It's gonna be okay now, Katie.你确定吗？很多不好的事情，通常都是主角说这句话以后发生。Why can't I get a signal? She was looking right at me, and they had her, and I couldn't do anything. She went down without a sound, and I had to get out of there. I just ran. 这个主角根本老神在在。
操，谁呀 ？FCS。Whoa, whoa, whoa! Hold on a second, son. Oh, oh, how about you? Listen, it's an existing condition. All right, it's okay. It happened a long time ago. It's only a matter of time before she turns. Hey, don't worry. I've got Zombrex. Yeah, well, you better have a lot, because there ain't none here, and the rescue ain't coming for 3 days. 3 days. Yeah. The reserves will already be mobilizing, but their first priority is to quarantine the city, and that takes time. They'll enter the city at first light 3 days from now. That's the standard procedure. So we're stuck here? There's a couch in the security room. Why don't you take her in there? It's quieter. Thanks. 这根本是最后生还者嘛？这个女生被咬到了，然后这个小女孩被咬伤了，所以她需要那个牙膏，不是啊？我是说那叫什么 Zombrex 还是什么东西的，然后来克制她的病情之类的。啊？什么鬼 ？Zombrex。不，还没看完就没了。还不要听耳机了好不好？对你的耳朵不是很好哎。We don't have any Zombrex, do we? 哦，我们没有吗 ？I was gonna get some right after the show. We still have time. Where are you gonna get it, Dad?You let me worry about that, okay, kid? 不要说屁话，你个屁孩。I know where you can get some. How long have you been listening? Don't worry, I won't say anything. There's a pharmacy in the Royal Flush Mall. I'm Stacy Forsythe, by the way. I'm Chuck. This is Katie. 他是 Ellie， 好不好？你们搞错。Do you know a way out of here? No, but if you find one.I suggest you take this. That way we can keep in touch. Ayo. There's closed circuit cameras all over the city. These monitors are playback only, but I'll keep an eye on them. Chuck, if you find anyone alive out there, I'll do what I can. 我才不管他们。Keep an eye on my daughter, okay? 然后就在玩 Game Boy， 还在玩 PSP 吧。这没用。所以是他女儿在操控他爸这个角色吗？是这个意思 ？OK， 我们有地图吗？哎呦，还震怒！哦，没了。所以军方人员还要在三天才会赶到来救援，赶到这边来救援我们。然后这个小屁孩需要 Zombrex， 每一天都需要一个哦，救命啊！你真的麻烦，最讨厌有时间限制的游戏。Co-op calls， 对，我们还需要救人吗？我知道啦，我知道，我们到外面解救大家，但是我懒得管他们嘞。这游戏连配音都懒得配音，直接上字幕。对他连配音，他连声音都没有哎，还是我把语音关掉了？有可能啊？没有啊，这全开的、啊。哦，这音乐好棒哦 ！Orange juice， all the time， all the time。You're out of. I heard it's from something. What is getting this? I have to give it to between 7 a.m. and 8 a.m. 我在七点到八点之间给他那个解药之类的。然后地图，好漂亮哦！Find Kathy Long V Breaks.
Mart in Soldier Plaza 在哪里啊？我可以移动吗？哇，好大！Okay. 首先应该不会移动，那就过来吧。随手关门的好习惯 ，Boom！ 嘿，大叔。OK， 我知道没有僵尸会过来啊，恭喜你啊，谢谢，好厉害，拍拍手。我来倒垃圾了，可以拿垃圾丢他、啊，是我想做的事。看一下，好了，不要让你听你讲话，我丢你。不能。我只能一次拿一样东西哦。哦，这样就可以收起来。OK。OK， 这样子。然后可以拿这个。OK， 了解。这我、哦、可以换这个。不想跟你讲话，滚 ！Bitch， 哦，存档一下，存档。哦不，这不 ，Yes。所以这游戏目前感觉上还不错、啊，画面其实不会很糟、欸，虽然是，哇，虽然是感觉蛮久的。Nice， 有什么差吗？Killer， 我可以穿这样吗 ？The fuck！ Yeah， smooth。我穿这样子好了，好恶啊！啦啦啦啦！啊，身材还不错。Got any updates？ 有人要加入我的游戏 ，OK 啊？所以他这样可以加入进来的意思。他应该不知道我在录影，对，所以我也是刚开始接触这个游戏，所以有些不太顺的地方，也就欢迎大家来。为什么你要穿的那么恶心啊 ？God， 你有什么问题啊 ？OK， 我们现在要找 Zone Break， 哎、欸，哥哥，他应该听不到我讲话，所以我觉得这游戏应该很适合，就是。全家大小一起同乐，不是、啊，我是说很适合找一个朋友来跟你一起玩，对，应该还不错，对啊。我想要干嘛？我随便乱按。他真的应该穿上衣服。他真的应该穿上衣服。难道我朋友不见？他衣服突然跑出来，什么问题啊？所以现在我刚按了什么键没看到？这游戏有中文版吗？好像没有。有中文版应该还不错，大家应该玩的人会稍微多一点点。Loading 好久啊！没穿衣服的大叔从。管线爬出来，这不是好现象。又是 loading， 哦，好，没了，结束。我请问你怎么拿这个架子走这些地方啊？你要骗谁？哦，这样我就出来了。OK， 了解。哦，所以借由管线。对，因为这个游戏是金会员免费下载的，所以大家应该看到说，很多人知道这件事情就开始下载这样。这是蛮有可能的事，行，然后我把自己困住了，下，我把自己困住了 ，Oh my god， 可以把这扔掉吗？我记得可以，耶、yeah. ，OK， 那我要这个，我看你这比较威啊，来、right, ，我们要找 Zone Break， 你知道去哪吗？不然我女儿会挂掉哦。看一下，要到哪里啊？
他有说到哪里吗？哦，要到那个问号的地方是不是？有点，等一下，我的地理不是很好。OK， 好，我猜一下，应该要往哪边走？怎么了？我知道啦，你找到那个对了，所以我枪是往对的方向。哦，对，我枪是往对的方向。Yes，OK， 那往这边走，继续，快 ，Go Go Go！哇，穿内裤跳起来好轻盈哦！关门，我可以把你关在里面了。我要把你关在里面。对对，可恶啊！才把你关在里面。开心哦！等一下，我现在先找东西，等一下再杀人哦。我要先找啊，他喜欢没穿衣服的男生哦，我觉得。我要先找解药。会打这个吗？还可以，嘿嘿。好了，穿一身衣服好了，不然有点变态。感觉穿这个更变态。这样帅多了。哦，被咬了，被咬了。咬我，咬我啊！不就好棒棒？啊，你不就好棒棒？哦，算了，不玩了。cover 我啊，队友。想，想。现在到底要去哪里？哎、欸，打不到他，打到了。这游戏就是不能停留，不能停留，不能停留。哎、欸，跳起来！好正哦，好正，好漂亮哦！呀、yeah! ，好棒哦！这个店，这游戏细节真多。我要去哪里？既然僵尸那么笨，为什么还有这么多人会被咬到？不懂了，太可爱。OK， 所以我们要往我们的方向走。我可以设目的地点吗？不行，我只能沿着箭头走。对对对，上面还有箭头，我忘记了。走吧，向开啊，大叔！哎，跳起来！我还没穿袜子，好冷的感觉啊！你在百货公司走这种地板，然后没穿袜子，感觉就很冷。哇，这什么？哇塞，这拳击店哦，不会吧？哇，拳击店哎，巴博哎，哇，虽然有点假，拳击店超帅。MMA gloves。哇，我超喜欢这个的 ，Yes， 哦 ，MMA 选手超杀的，这样这样这样。如果大家不知道 MMA 是什么的话，就是综合武术格斗了，就这么简单，也是 Matt 大大非常喜欢的一个东西。我每天都在练拳击，你逼的，哦，好杀啊！哦，好厉害，好厉害，那、啊、不就好棒棒？啊，不就好棒棒？好，不要打人，打下去我要哭了。啊啊！敢咬我？好，我要走，我要走，真的要走，拜拜。我要帮我女儿找东西啊！Don't touch me， 好棒哦，那么多店可以看啊 ！Don't touch me 哦 ，Don't touch me 啊！哦，好棒！我现在走的应该对的方向吧，而且我现在需要食物哎。食物得死，有食物吗？有恐龙头，我要食物。不要不要，我要 MMA。我要食物啊，有食物吗？还有光线枪，这是太好笑了吧，这游戏。哎，我要食物，我要食物，不然我会死掉。
不然我撕给你看。哇，珠宝店呢？这怎么好意思啊？破坏掉啊！哎呀，抢劫！超想要做的是，哦，有食物在里面。Yes。不是，不 ，Yes。喝酒。哦，谢谢。对哦。哇，瞬间补满呢！你扔什么东西啊，哥哥？我可以开车吗？又太赞了！真假的？啊，锁住了！我觉得说，怎么可能这么容易，对不对？现在应该是快到了，快到了，快到了。快到了，女儿撑一下。Let's go, pal. 等你哦，等你哦。Anyone there? 我看看看，我被咬。我竟然被咬了。哦，所以这都是药妆店这样。哥的衣服好蠢。Hey, I know you're holding out on us. Where's the money? Where's the safe? Come on! Don't lie to me. 你要钱？你有病吗？你叫人都僵尸哎！ Don't lie. Hey, dirtbag. Lady Go. Why don't you mind your own business, old man? Exactly what I'm doing. I'm just here looking for some Zombrex. Well, you're definitely gonna need some painkillers when I'm done with you.Talking to you is giving me a headache. Oh yeah? What say you give me some money, and I'll go get some for you. Yeah, give us some money, Grandpa. We'll help you out. How about it, Grandpa? 三个怎么长得一样啊？这游戏很懒惰呢，人物模组都随便做。哦，我要打他们。哎，帮我打他们，加油啊 ！MMA 选手 ，MMA 选手。MMA 选手，哦，啊 ，motherfucker， 我来帮你的队友，上勾拳，下勾拳，上勾拳，你干嘛偷看我下面？你看我老婆？没有了，应该不是。他为什么一直换衣服？他到底有什么问题？红色蛙人装，哎，根本帅。那女生呢 ？OK， 我讲究哟，要死啊 ！OK，Hello，、okay. 好啦，拜拜拜，啊 ，Hello， 哦，我还可以带她到，哦，对，她算是生还者，我可以带她到 Safe House。啊，你买街好吗？哎，我还没看完呢、啊。喂，女装哥，我老婆，我还没看完你就把它直接按掉。好，我们拿到 Zone Break， Happy， 不要按掉，按掉打你。OK， 好，我看完了。哦，我不能太早给他那个 Zone Break。要在七点跟八点之间 ，OK， 所以我也不能太早给他这个东西。了解，这是什么？我还可以戴口罩，还 OK 啊，还 OK。What's up？ 僵尸，go， 麦 touch me， 我有口臭，麦 touch me。麦踏寻觅啊！那个女生自以为很厉害，是不是？僵尸的耳包吗？哦，对不起。OK， 我们要这个女生可以跟着我们走，然后我们可以回到 safe house。我猜。像吗？没看过帅哥戴口罩吗？
我现在没有武器了。我要换一件帅的衣服。Oh my god， 这才帅！哎，还被咬了，还被咬了，还被咬了！放开那个女孩，放开那个女孩！女生有点自卫能力，好不好？谢谢。啊，跟我们走，快点，快快快！带她回去 safe house。我猜，我们会走上面吗？结果。我都是这样跟人家接过的，我的西装已经变红色了，都你们害的。啊，结果不行，我要下去。喂喂，夏梦，喂，什么？这样我可以赚100块吗？哦，好棒啊！钱钱，这样赚钱太棒了。那女的，我觉得她要死了，快点跟上来，跟上来。哦，按错。哦哦，按错键。还要剪刀，我要怎么换武器啊？Let's go! Let's 行啊！这样子换武器吗？可以选择我们要把换武器。哦，我差点砍到人，快跟我走，快点带你到 safe house。我一定要到鞋子店拿一双鞋子，不然我觉得我脚好冰。呵，呵，我可以拿这个东西啊。结果没有被裸男打过吗？哎，赶快赶快赶快！他要跟上吧？对，他要跟上。哇，这音乐好棒啊！会快走吗？没办法，只能瞄准而已。OK， 在这里面吗？哦，对，红色这边。对，我地图还不是很熟悉啊。可以把它关在外面吗？超想这样做的，爽。这样它不会开门吗？Oh my god， 真没用哎。对，我想问大家就是怎么换武器啊 ？Move it， 来吧，换武器。OK， 这样就回到，其实这门应该是开着，应该也不会有什么差别。至少我们送回来一名人质啊，不是啊，我说送回来一名弱女子。一名差点被三名长得一样强匪的人霸凌，哎，到这边来，然后就可以回得去 safe house 了。那我相信差不多这集就到这边了。我不知道我会把它剪成两集，或许不会，或许会。然后大家可以在下面留言，教我一些方法之类的。对，而且这游戏的配音真的很懒惰。我不太想知道他几岁，然后一堆东西的。Where on earth did you find him? Never mind. I don't want to know. There's still people alive out there. We can't afford to have any infected in here. 所以他等于算是这个 safe house 的老大，类似这样子。然后我们在外面要不断的救人，我猜。哦，对，我要存档哦。OK， 那下一集应该就可以给 Cathy 不，因为打断我干嘛？下一集应该可以给 Cathy 那个 Zone Break 吧？今天这集应该还不用，对，应该是。所以我想找个地方来先存档一下吧。存档。
对，它应该不会自动存档，应该是要自己去手动存档之类的。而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的话，欢迎大家在下面按喜欢，然后谢谢你留言，甚至你可以订阅我的频道，然后看一下我其他的影片，也都非常的脑残好玩。然后下一集我希望可以找一些朋友一起来录影之类的。那我声音跟画面就到这边咯，拜拜。我就拿这个假人旋转，对，拜拜。